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要介绍的食谱就是 mayonnaise。其实 mayonnaise 非常容易做的，它不需要煮，而且主要的材料只有3样，其中一个呢就是鸡蛋。因为没有煮，所以我个人会建议使用 pasteurized egg， 也就是如果你去超市的时候会放在冰箱里面的，因为普通的鸡蛋有可能会有细菌的感染。把鸡蛋打入了搅拌机之后，第2样东西呢就是油，尽量使用一些比较好的油，比如说橄榄油，而我使用的呢就是亚麻籽油。第3种材料呢就是醋，你可以使用水果醋啊、苹果醋啊，甚至白醋也可以。接下来就是调味的部分，调味的部分你可以随着个人喜好而做调配，甚至如果你不放的话也可以的。1汤匙的糖，但是如果想要控制血糖的人哦，你可以不用放糖的，或者是如果你要有点甜味的话，你可以用一些水灯哦。我在影片最后放的食谱，这些调味的部分是根据我个人的喜好调的。再把盐和胡椒倒入搅拌机中，全部加在一起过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打了。大概搅拌15到20秒过后，美乃滋就成型啦。因为没有添加其他添加剂，比如说增厚剂，所以成品看起来比较水，但是味道一点也不输外面买的美乃滋哦。而且选择好的材料做出来的美乃滋会更加的健康，吃得也比较安心哦。